简谱钢琴，简谱钢琴，在 Google Play 搜寻简谱钢琴，简谱钢琴。下载安装以后会有这个虚拟的钢琴键盘，可以弹奏简谱的音乐，来对着简谱来做练习。所以按上面小键盘，按中间它就调到中间，按右边调到高音，按左边调到低音。手一按就好，不必拉来拉去。手按哪里，它就会移动到对应到哪里。